1月10日，周深在长沙录制《生生不息》新春特辑，下班路上周深突然空降超话，说来检查作业了，清唱了一段旅途，说是希望大家都好好的。 Hello， 这里是检查作业时间，你有没有听过这首歌呢？在5秒内打出这首歌的名字，不会有什么奖励。时间到。我已走过比生活更长的路，从离开襁褓到回家的路，我见过时间开的花铺满这条路，却等一个方向迈出下一步。或许是因为今天微博之夜的一些事情的影响，所以周深在赶飞机的路上唱着一段旅途，就是来安慰米子们的吧。周深真是太好了。我想踏上和过去相反的路，和过去一样是一条出发的路，我知道未来有变化，清澈的弧度，以为的旅途其实仍在归途，就让风吹动我去，用力拥抱你，贴近你，想20年着你说我要到机场了，就让梦唤醒我去，时间寻找你，找自己，让未来更有勇气。拜拜。周深的彩排砸了多少人的饭碗？今天一口气带大家一起看看周深彩排神奇现场。周深在 B 站彩排演唱英文歌曲 Unstoppable， 竟然连提词器都不看，越来越从容了。对周深真的是水，他在其中如同自如的鱼儿，这个彩排和乐队的互动太迷人了。三月里的小雨，心里里里里里，心里里里笑个不停，山谷里的消息，在生生不息大合唱在希望的田野上的表现更是惊艳全场，一开场就让胡彦斌惊呼周深太绝了。天东麦那个一片高粱，十里有五河涛，十里过乡，周深绝了。周深在跨年演唱会彩排唱的太好听了，
现场观众情不自禁跟着深深唱起来了。白玉兰晚会彩排和光同尘，真是稳如 CD。 彩排的时候很安静，更好听了。看得出来吗，大哥？和宋亚轩《桃花诺》彩排，看周深唱歌时脖子上的青筋浮现，我脑子蹦出一句，这是深深的另一个事业线，深深真是用生命在唱歌。假唱，周深在央视七夕晚会彩排时发现伴奏的人声，告知导演只要伴奏，深深这一举动直接让现场所有人好感倍增。周深清唱乌兰巴托的夜，提词器都嫉妒他的语言天赋，故意出难题，谁料面对的是个音乐奇才。